后来因想念家人，连后来好友曾志伟邀请他拍剧都无奈地推却。家人大过天，事关三个子女的成长都由轻轻一手包办亲自照顾。叶玉卿18岁二仔同爸爸似到十足，大女妇 IG 想开心见证细佬拍拖。昔日艳星叶玉卿1998年下嫁商人胡少明之后，先后育有3名子女。婚后的她一直相夫教子，生活低调。只是2013年曾经回港客串电影2013《我爱 HK》，恭喜发财。长女胡子欣今年20岁，长得亭亭玉立，而且遗传到妈妈的良好基因，成为瞩目的星二代。子欣虽然鬼妹仔性格，不过跟家人关系非常亲密。早前妈咪生日，她都特别陪妈咪食雪糕庆生，又不时上载跟家人的合照。近日她上载跟2个弟弟的合照，相中鬼马踢爆二弟谈恋爱的事。她上载2张合照，并留言说 Glad I'm not the only girl anymore, happy birthday love。 好开心，终于我不是她唯一的女人。生日快乐，原来是二弟胡可聪女友的生日，三弟胡以聪同埋几位朋友一起吃饭庆祝，感情要好。见18岁的可聪同女友 Frances 都以2人的合照做 profile 相，似乎感情非常稳定。三子弟关系好，卿卿绝对应记一功。早前卿卿度过他的53岁生日，女女在 IG 都有上载照片，身边有老公陪伴，又有儿女锡住，定必非常幸福。